啊，这里有人了，哥们儿！谁为我添一件梦悲伤？慢步，推开那扇心窗，远远地望。得吃的吧？哎，我操！谁采下那一个昨日的忧伤？我那个小岗还带了个小宠物啊！我像只鱼儿在你的荷塘。我那个金桥，只为和你守候那皎白月光。去，我那个爆豆啊！又过了四季，后花依然香。啊，白内障看不清，吃饭的家伙掉了。等你宛在水中央。别刷视频了，哥们儿。喂。臭老六。